今天要出门。今天要出门走走，给大家看一下小孩的安全座椅。这个安全座椅是新生儿用的，然后现在小孩坐进去已经很满了，就是从这边安全带，然后这样拉过来这里，然后固定这两点，然后还有后面这边还有一个，这边这个是 Joy 的，然后他这边可以搭下来。那如果要提下去的话，就把这个往前拉，这样子就可以往下，可以提下去用。之前女儿坐的时候还很小，但是现在坐已经真的很满了，这个在几个月可能就坐不下了。前面那边的告示有写在3公里就是环球影城，但是我们不是要去环球啦，这边一墙之隔，里面就是环球影城，好想去哦！在这边，这边看得到吗？看到哈利波特的城堡，啊，那个挡起来了，刚刚我看到了。这边工厂很多哎。说这个是用人民税金做的那个垃圾场，很漂亮哎，但是不懂为什么垃圾场要做那么漂亮。玩到了，现在停完车，我们要走进去了。看一下这个车子还蛮多的，车就是一次1000。到了，到了。这边就是入口，前面这边就是海耶，所以它的那个园区是在海的旁边呢。这边，然后它有送一个就是折价券，哇，真的在海边呢，风非常的大。随风摇曳的时候好可爱哦，而且它的蓝色是那种淡淡的宝宝蓝。旁边就是海耶，今天浪还蛮大的，因为风很大，然后那边还有人在玩那个风帆。这个是什么？电宝。沙威玛。这边主题的那个纪念品超可爱的。
进来这边看看有什么可以吃的，肚子有点饿。啊，这个好可爱哟、哦！啊，可是要排队耶。我们有这个100元的那个折价券，我想要买薯条。买了一个超长薯条，风真的超大的。好可爱哟、哦，试餐，爱心的。我老公说这个没味道，但是我蛮喜欢没味道的东西。他吃这边是拿着爱心哎，然后这个是拿着金币，好可爱哟、哦。好，吃掉。